你早上的7:51，今天呢4月29号礼拜天第四个礼拜啊，明天最后一天啊，呼吁我们会员马上要寄会费来，5月份的会费哈，马上寄过来，跟各位报告一下4月第四周赔钱报告。这个礼拜三中一次啊，我们凹回来了哈，所以我们中的是7车，赔呢是赔得到5-4-5-6啊，赔3次1次600块，赔0.3呢就是1800啊。那么你目前赚的是14000，14000减1800，对不对？你还赚了啊，还赚了将近一万两千多，一万两千六啊。钱不好赚，但是你没有出到本钱，你就赚了16000，扣掉你2000块的会费，你还赚10000块钱。各位，你没有花本钱还赚10000块钱，这种事情是可不可以说你自己决定？如果说你要乘以一，就是赚10万，这是乘0.1的算法。赌大赔大，赌小赔小，有人乘0.2，有人乘0.5啊，0.8，看自己的财力，但是一定稳赚不赔啊，赚少大家稳扎稳打就是这样。最少就0.1，有问题打电话到0979-04-04-92找燕记者。